随我下界迎敌，力阻琼华，保我家园。今日我等哪怕战死，也要誓保家园。誓保家园，誓保家园，誓保家园，誓保家园。 想到的还在后面。梦里难敌喧嚣，自影天河，你们怎么还不来、啊？各位师兄，我们身为同门，不能相互残杀。虽然我已与琼华并无瓜葛，可若你们再不撤阵，就别怪我动手了。 我们来帮你！别过来，小心！师吉<急>。叔、啊，华叔，你原本就有心脉之疾，怎可强行破阵？如今琼华内忧外患，所以我要选择一个。 能真正担负琼华的人，来镇守外围。此战若败，我不死，也便将卸任。那日后，你便是掌门。槐树竟然破镜了，敢坏我好事！小心！啊啊 竟然如此不堪一击，真令人大失所望、啊呃！徐良，你居然是个叛徒！难道妖的命要比同门的命还重要吗？梦璃在我心中如夜儿一般，我护的是自己的女儿。甚好，那就让你陪她一起死！ 我要誓死追随少主，可惜这一次我食言了。桂香，桂不，大哥，当年的事情，谁对谁错，我无法分说。是我对不起你，是我失信于你，大哥。 从未失信于我，大哥。云天河，你终究还是要与我为敌。如果还有其他办法。 就算千难万难，就算让我杀了我自己，我也不会拿剑指着你。 真是蠢呐！ 人不好。 你没事吧？怎么会这样？你不是喝了天香熏命露吗？欢心，你撑住！欢心，修为低的弟子自然无法抵御高处之寒，要怪就怪他们自己，能力不足还贪图成仙。云裳，云裳，你坚持住！云裳，我来帮你一功。 这个结果你是不是早就知道？成大业岂能没有代价？苏西，再有一刻，琼花就可以冲破幻冥结界。你是要跟我们一起飞升，还是要和他们一样？你自己决定吧。哼、嗯！玄霄素瑶，休要再作孽！ 天河，上来！我助你回剑。天河，灵山，灵山，你怎么样？先别管了，不能再死人了。你必须去把两把剑都毁了。 云天河，我现在可以告诉你，你的命就是用来成就我们飞升大业的。怎么会这样？啊！哎，你，你啊！小山，够清着了。天河，天河，你说话。天山，你看看我们，你看看我们。别白费力气了。 待云天河体内的阴阳紫雀之力被吸附干净，你和他就下辈子见吧。你胡说！胡说他才不会死的。从李时光手机上分明写着，阴阳紫雀可以成就双剑，亦可毁之。你可记得那日，云天河在禁地手持双剑，双剑大胜，导致重光被废。也是从那一刻起，我得到了启示。随后我又找到了太清掌门留下来的遗书。 他明确告知，待阴阳紫雀与人体血肉相融，那此人便可成剑。你竟未告知于我。等云天河死了，就是双剑吸附紫晶之力殆尽之时。琼华冲破结界，幻冥将不复存在。紫英，你还要与他们为伍吗？我慕、啊、容辞。 宁可与挚友亲人共死，也不会与你们分生。爹哥，爹哥，你不能死！坚持住！爹。哥，爹我求你，我求求你，爹哥，我求求你！你不是说了吗？你不会死在我前面。 是，别死！ 네. <목소리나> 帝驾下玄天神女奉命相传神界旨意。琼华立派百年，到我这一代，终于得见玄天神女。弟子苏瑶不明白，为何神意让我琼华飞升成仙，却是今天这般结果。 琼华之所以可屹立于此，得飞升天的机缘，正因天地感召琼华百余年恪守人剑合一，恪守正道，护卫苍生为己任，才允我降下神谕。琼华已铸成神剑修道便可升仙，不想你们铸剑未成，却以残害生灵、涂炭换名，掠夺紫金石以求升仙，此举有违天道，必受天罚。 <laughs> 我玄霄从出生第一刻起，便无端遭受天罚，难道是我做错了吗？我若不与天争，何以活至今世？<别>什么天道人道，与我玄霄不公，我便要逆天改命！呃 喧嚣，至此你还是不明白集中前因必受其果的道理，一切皆有定论。恶毒者沉沦地狱，霸道者降沦冰冻层，残忍者将入火炼层，这便是你们的果报。 恳请玄天神女给玄霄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，从轻发落。